钟祥有个狠人，只要你的车送到他这来修，交给你的时候，他就可以还你新车的驾驶体验。4S 店都搞不定的，我们来搞。像底盘异响，可以单独更换胶套的，就换胶套；是球头问题，就换球头。我们承诺修不好，分文不收。我们在几个小时就可以给你搞定。修完之后，不仅异响会消失，并且可以恢复新车的操控。如果你不信的话，评论区留下车型，我来修给你看。